开所有开关，旋转90度，它会自动选择啊，不用管这个。然后这个地方就是我们系统的主页面，可以看到啊3个坐标系。这个机械坐标是提前设置好了的，就是咱们这个机床的一个原点位置啊，这个是一直不用动，这个不用管，这个也不要改，这个改不了。然后呢，工件坐标和这个相对坐标是可以一直变化的。然后再往右看这些 X 轴，它指的是绝对，然后增量，然后相对。这个怎么用的呢？啊，比如说现在我们打到 X 轴上，可以给它设定一个位置。打比方说，现在看我们的机械坐标是2680，我们可以让它移动。怎么移动呢？怎么用呢？直接输入就行。输入的这个数就是它的机械坐标。现在机械坐标是2680。假如我们想让它往左移动一部分距离，那就输入，比方说2500，然后点一下这个定位，咱们的这个机械坐标 X 就会到达2500的位置。然后现在演示一下，现在是2600。我点一下现在这个定位。好，然后后面的这些 Y、Z、AC 都可以以此类推，都可以这么用。将这里输入机械坐标，然后点击定位，它就回到那个指定位置。然后呢，看完这里再看。然后呢，这一部分就是咱们的一些图形，简单的图形，如何画图，然后如何加工。然后这个方框呢，这个地方有一个坐标，这个就是咱们要用到的 G54工件坐标。一会儿呢，我给大家说一下怎么定位。然后咱们先看一下如何做图。比方说，咱们要画一个矩形，点击这里，点一下，然后呢随意调动位置。咱们一般默认是放到左下角嘛，从左下角开始加工，然后放在这里，单击一下。然后放在这之后，如何更改咱们这个图形的尺寸呢？双击，会出现这样一个页面。1、2、3、4是指的是咱们这个4边形的一个走刀的顺序，先走1，然后这样，箭头表示的锯片的行进方向是这样的，转一圈，然后这是4条线，然后这里呢可以更改尺寸，现在是宽是500，然后长是300。也就是说，现在是一个300乘以500的一个矩形。我想要更改尺寸的话，怎么改呢？单击点一下，把它改成1000，直接输入就可以。然后短边也可以更改，改成一样的。那么现在这个图形就是一个正方形、正多边形。然后呢，这个地方是可以进行45度角加工的一个地方。然后比方说点一下3，然后我们再点一下角度，这个有外切和内切，这个就是内切，就是从里向外加工45度，是一个斜面加工，这样下去。然后呢，这样呢是一个内切，也是45度，是从外往里。这两个地方是指45度的一个加工方向，向外45度或者向内45度，这个可以根据实际情况来调节。这几条边都可以随意更改，点一下4吧，点一下这里，这里可能是1和3是有一个45度的加工，然后点一下这里是应用，点一下。然后点一下保存，右下角保存，可以看到我们图形现在是1000乘以1000，但是呢，现在图形不在这个坐标点，怎么让它移动呢？点一下这个地方，有一个箭头，点一下，点了之后会看到这个图形的中间会有一个类似的箭头，用鼠标拨动它，按住它，然后就可以随意更改图形位置。比方说我们放在这里，还是放在左下角，然后松开。下一步呢，图形完成之后就需要加工，加工之前需要先生成刀路，怎么生成呢？看一下这里有一个加减乘除，单击，可以看到啊，这里
会有数字1、2、3、4。这里的1、2、3、4是指它的一个加工顺序啊，先加工1，再2，然后再3，再4。然后如何加工呢？导出路径之后，再点一下这里一个红色的箭头，在这个地方，然后生成代码并运行，然后单击一下，出来提示这个代码已经更新成功，然后按下启动键就可以开始加工。哪个是启动键呢？在这里，这个地方。再读，然后根据屏幕提示。它提示让咱们这个代码已经成功，然后按下启动键。启动键在哪儿呢？启动键在这个地方，这个绿色的按钮，然后按一下。我们比如现在有一个动作，它先升到咱们这个预定高度，然后转到下刀的地方，然后就可以开始加刀。